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笑、爱吃、爱奋斗的春红。新刷到我的朋友啊，不要忘记点赞加关注。今天对于我来说啊，是一个悲催的一天。本来心情美美哒的，特别好，结果一出门瞬间垮掉了。天津啊，今天沙尘暴天气，而且风很大，重度污染。我呢，早上啊骑着我的小电驴出门，然后发生了一些尴尬的事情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可以看到远处灰蒙蒙的，今天又是沙尘暴的一天，空气中都是这个小小的微尘弥漫着，这个鼻孔里啊都感觉都是沙子。戴好口罩啊，今天天津重度污染，今天的风特别的大，沙尘暴从上午开始啊，一直到下午5、6点都有大风。我现在骑着我的小电驴啊，在路上行进着，准备出来办点事情。可以看到灰蒙蒙的，再加上这个树杈吹的，可以看到吗？风呼呼的。虽然说今天啊是一个大风沙尘暴的天气，但是本来我心情还挺不错的，开着我的小电驴准备出门玩耍的。现在我的心情一点都不美丽了，因为我的车爆胎了。骑在路上，刚刚还在拍视频嘛，结果突然间我的后胎就没有气了，发出了这个很刺耳的声音，然后我的车就开始这个左右摇摆，哦，好凄惨呐！我一会儿要出门这个修车，应该说我现在就得开着我这个爆了胎的小电驴去修车。我在想今天出门是不是没有看黄历呀？都是啥情况啊？太悲催了！找老板看一下，太惨了，我的小车车。是一点气儿都没有了，我就从那边骑过来的，一点都没有了。不知道，就突然间就一点气儿都没有了，然后它就一直晃一直晃，差点把我摔了。你说我正骑着呢，它就没气了。啊？哦，别掉了都已经是吧？对，不知道是不是别的，反正那个换嘴是20。哦，行，那胎要不要看一下呀？肯定你得换嘴才能看。哦。行，哎呦天哪，那太危险了。这个有可能是，不是车，不是你办的事儿，是你别开了，没有气儿造成。哎呦我的天！就是先换个嘴子，再试试它漏胎坏没坏，是吧？别让它老缺这气儿。哦，就没事儿打点儿就。让它阻着。嗯。你只要气一少了，有时一过坑，有时一塞了，它这口一下就没气儿。哦，怪不得。它自动分口，它就是靠这个口逼住了气儿。哦。来，你要气压不足，它逼不住，它就不行。怪不得呢，反正刚才挺吓人的，吓死我了！骑着骑着呢，今儿有大风，突然间后胎一打抖。我这也算爆胎吧，就瞬间没气儿了，嘣一下子。修车回来了，花了20块钱，说是那个就是打气儿的那个帽，好就可以别断了，然后也不知道什么原因。我跟他讲，我跟老板说，我说好害怕呀，因为突然间骑着骑着就瞬间完全没气了，然后这个整个胎本来是从这么高的嘛，就嘣就扁了，然后就感觉是用那个车的后车轮毂在行进。你想这么大风本来就很飘摇，然后我在突然间瞬间没气的状态下，你想想我半条命都快没了。我还想着还好我这个机灵没有被摔倒，否则的话真的破相了。要不然就是半条命要摔没了，要不然就要磕坏了。哎，还好这个聪明机警的我呀，不然的话今天是吧？你们懂的。现在呢，我准备回家了，我不准备骑着我的小电驴出去了。本来还想给大家高歌一曲，骑着我心爱的这个小电动车呢，现在这个也不想高歌了，心情没有了。我要把我的小电动车骑回家了，然后一会儿去觅点食。你们感受一下今天这个风啊，呼呼的，不知道你们那边有没有这个沙尘天气啊？像南方的小伙伴应该都没有这方面的困扰吧？你们那边应该是梅雨天气，或者是这个暴雨什么之类的吧？我们南方和北方还是不一样的，我们北方担心2个，一个是担心沙尘暴，一个是担心雾霾天气，这个还是挺让人头疼跟困扰的啊。那我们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喽。如果喜欢春红的小伙伴，一定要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爱你，爱你，爱你哦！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